俄罗斯现在被说这个战场上啊，跟乌克兰被说呢出现拐点了吗？尤其呢，你这个乌克兰去打库尔斯克，你真的是战略大错误了。我们现在看到普丁总统他怎么说？他在金砖会议的时候提到这些都重磅消息哦。他说呢，在库尔斯克被呢俄军包围的乌克兰军队已经呢失去了指挥权了，而且还说有2000人被围困了，甚至他也说这两千人很多人都还不知道自己被围困跟封锁。然后呢，为什么库尔斯克很重要呢？因为美国西方还有呢这个北约啦，或者乌克兰就不断说什么呢？美韩的部队已经到俄罗斯库尔斯克州这个地方去了。其实来这边的话，朝鲜是比较有正当性的，因为呢这是俄罗斯境内的嘛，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呢，这个库尔斯克可能即将要收复了。对，那个库尔斯克将来可能交给北韩来处理了，因为他不要出境作战，对，跨区跨到乌克兰境内，他在俄罗斯境内，所以按照这个朝鲜跟俄罗斯所签订的共同防御协约，他们的协约里面讲的就是也具有这个共同对付敌人，一方被打，另外一方就帮忙，就这样子。那他没有出境啊，他没有到乌克兰的地域，他在库尔斯克啊。好，库尔斯克交给北韩来处理，对，那对北韩来对那个北韩来讲驾轻就熟，为什么？他现在战力完整。但是问题是，对乌克兰跨境作战在库尔斯克的就危险了。为什么他跨境跨到了这个俄罗斯，而且那么久了没有补给？那补给这一方面，还有他的指挥，还有最后面的后续的兵力，就是预备队上来都会有困难。那这样子对乌克兰来讲是不利的。那这样子对俄罗斯跟朝鲜都有利。那朝鲜的话，他可以在那边割菜尾。对，那俄罗斯把兵力转移到乌东地区，他更有余裕。这边再交给你，我整个转移到北韩，我就交给你，我再整个转移到乌东地区，因为对北韩来讲，他愿意过来啊，待遇好啊。对，那个打一仗的话，每一个月那个2000块，每一个2000块美金，对北韩来讲，那太棒了，太棒。对，回去能买好几栋房子。对，第二个那个在国内的话，管着比较高压比较严，一出来就打仗比较自由自在，对不对？他可能搞不好喜欢说。打久一点呢，打久一点钱拿得多，你打完之后没钱了就回去了，回去钱就结案了，所以这个你不要看俄罗斯给北韩这些钱了，对俄罗斯来讲是小钱，但对这些军人来看，那是个大钱呐，大钱包啊，搞不好他希望不要打那么快，打那么久结束，希望打久一点嘛，才薪水能拿得多，所以一般来看的话，那乌克兰更不利，因为到现在为止，北韩帮助俄罗斯，但是现在没有个西方国家说愿意出兵。帮助乌克兰，只是愿意说给钱或帮你贷款，让你继续乌克兰的这些人往前冲。所以呢，普丁总统说呢，2000名的这个乌克兰的士兵呢被围困了，很多人都还不知道自己被围困，这是一个非常非常严重的事情。因为呢，库尔斯克即将要收，那所以这些人该怎么办呢？大家也是会觉得说这个战争真的是蛮无情的，所以领导人很重要啦。另外再看到呢，刚才特别提到俄罗斯呢国家杜马其实也。批准了什么？俄罗斯联邦呢跟呢朝鲜民主主义的人民共和国要全面战略伙伴关系条约，就是一方被打呢，另外一方会驰援等等，已经正式了。另外再来看到是说什么？那现在呢，北韩到底有没有派兵去俄罗斯呢？普丁总统其实是没有否认的，而且他还说我们两个合作，意思就是我们两个合作关你其他人什么事啊？我们有自己合作，我们可以合作。好，所以呢这件事情呢，这是普丁总统第一次说了，好，没有否认他们真的有派兵这件事情，但是呢，在库尔斯克这个地方，如果就交给北韩来做的话，哇，那很多一石二鸟三鸟哦。CNN 说呢，北韩拥有呢大概120万人的兵力，所以呢，其实非常多，全世界第四大哈。但是呢，缺乏比较多实战的经验，然后呢，配到俄罗斯，这好处多多，包括获得战场的经验啊、技术啦、啊，也可以拿到武器的真实的情报。然后呢，美国太平洋司令联合前作战指挥处的处长就说了，其实呢，他这样子其实会更有威胁。因为呢，他会更加的了解这个西方的一个战术嘛。然后俄罗斯发言人也说，俄罗斯跟北韩的军事合作又没有违反国际法，那你南韩在担心什么？对，我认为没有违反国际法，因为他们是在俄罗斯境内，所以我讲的库尔斯克，他会分得很清楚。所以这个乌克兰想要抓到朝鲜的这些士兵蛮困难的，因为是在俄罗斯境内。你怎么样？如果是在乌克兰境内不一样，因为乌克兰境内的话，乌克兰是主场，朝鲜的话占便宜是。比较困难一些，那现在在俄罗斯境内，在库尔斯克是不一样。然后普林他当然就没有否认嘛，普林他不否认，表示有嘛，如果没有的话，他一定否认，但是他模糊地带，我也不要讲有，也不要讲没有，那你自己吓死、啊，对，你们自己去解读就好了。如果他普林，因为他是高招的，你们自己解读，我也不要讲有或没有。
那这样的，我认为朝鲜他会获得三个好处，除了刚刚讲的士兵之外，我认为他国家获得第一个，将来可能北韩呢，就朝鲜的太空技术，俄罗斯会分给他。OK， 因为已经全面战略伙伴了，关系了。第二个事情呢，将来北韩想要做核子动力的潜舰，他技术还不能没办法，你的反应对吧？俄罗斯给他，技术给他，因为他给他好处，他会跟他好处。第三个，我认为可能要帮北韩去自制战机，因为南韩他会 F A 五动啊，然后现在也在研究 K F 两幺啊，逆中战机啊，虽然他的发动机是向美国是向美国买，但是问题是他自己能够组装、能够设计、能够规划，然后能够做一个初级作战这个阶段，所以我判断这个北韩想要俄罗斯所给他的，是太空科技、卫星技术，另外一个核子动力的潜舰的技术，然后另外第三个航空，就是我们要造机啊、坐飞机的技术。那这样子对北韩来说现在不错，而且又是俄乌战争爆发之初，那我可能什么时候我还不知道了。现在是战争尾段，对，战争尾段我派兵了，但是我这样子我的政治效益是不是大？我如果战争初段我的政治效益小，但是我牺牲风险高，那现在到后面呢？这个乌克兰已经强弩之末了，尸老兵疲了，人困马乏了，那北韩朝鲜的军队一进去，那不是刚好就是我们讲到的割菜尾，另外一个来看呢，在1950年韩战爆发，对，俄罗斯那时候有支援朝鲜战斗机还有战斗机飞行员，有帮北朝鲜打这一仗，是，那这样的话是不是就投桃报李？你当初帮助北韩，帮助朝鲜，这是朝鲜帮助你，所以互有，你看互有这一方面的互利啦，我们讲的互利，所以在这方面是很这个方面的战略上跟战术上的互利是双方都有。对，所以呢，金正恩他其实也是聪明人啊。那不管怎么样，你可以看出来这个局势当中不就是你美国造成的吗？因为乌克兰这个局势然后呢，搞了半天怎样了？俄罗斯现在打得游刃有余啊，经济也没垮啊，然后呢，现在呢，朝鲜看到机会了，他也呢跟他老大哥说，我也可以帮你，所以呢。俄罗斯跟朝鲜更加紧密的结合，不就是因为也是美国的战略失策吗？好，另外来再看到刚刚将军提到了，那乌克兰很可怜啊，因为你现在这个这边进去俄罗斯的军队可能不知道怎么办了，然后乌东也是大溃败，然后呢现在呢美国这些相关 G7 说，哎呀，我们要给你什么500亿美元的贷款等等了，然后呢俄罗斯这边就说你们要没收我们的资产，然后资起来帮助那个乌克兰嘛，那我们也会没收你们的相关资产，然后呢乌克兰想要加入北约，对不对？但不行呢，因为呢包括美国跟德国这些都在阻挡。那我们可以知道这个，因为乌克兰他如果加入北大西洋公约组织，问题是在俄罗斯边境。俄罗斯这一次，在2022年2月24日之所以这个发动的乌克兰战争，那是因为就是因为他加入北约啊。那北约东扩六次东扩，你当然威胁到乌克兰了嘛，乌克兰就威胁到俄罗斯了嘛。那你乌克兰的绝对安全，你加入北大西洋公约，乌克兰绝对安全，但是会造成俄罗斯的不安全。俄罗斯当然要先下手啊，先下手为强啊。所以判断那个。北约想要批准乌克兰加入北大西洋公约组织，困难度是难上加难。要的话早就给他了，所以没有办法。另外一个讲这个金元给这个乌克兰500亿美元贷款，已经给了多，给了多少？已经给了多少次了？我认为效果依然有限。对，而且这不是就只是说平白奉送，天底下没有白吃的午餐呐。对了，你乌克兰拿你的国家的资产来抵押，你好的土地来做抵押。还有这个矿产做抵押，这个整个将来或者农产品将来的时候做贷款，你将来做要还，那整个照乌克兰呢，将来打仗之后啊，不是开始就开始建设复兴了，对，打仗的时候就准备是还钱的开始，是，所以其实呢这个所谓500亿的相关的贷款而是用呢俄罗斯被没收这些钱的孳息来当呢相关的来衍生出来的贷款，所以你可以看出来美国这些也没有办法好好的来力挺乌克兰，只是让你撑着不要倒，然后另外的一场战争呢也是大家很揪心的来看到，但是以色列现在因为呢杀红了眼，让全世界也成为挞伐的对象，来看到呢这个中国大陆现在是谴责以色列因为呢替难民来说话，强力谴责以色列对叙利亚境内频繁发动的空袭，然后你可以看到呢，以色列现在呢也传出来对呢，
连离部队使用了白磷弹吗？然后现在也引发全世界的挞伐。就现在你可以看到以色列呢，现在还说什么呢？哎呀，你赶快哈，黎巴嫩贝鲁特南部郊区的居民，你赶快走啊，因为我们真的要炸了。对，那我们可以看得出来，这个以色列就想在黎巴嫩境内，不管是真主党啊，还有这些平民百姓，就是要复制在加萨。那加萨地区，加萨地区的这些巴勒斯坦的哈马斯组织，已经被你看，总共死亡总共死亡的43000多人呢。你看多少倍的以色列，是屠杀太多了。那现在要复制到黎巴嫩，那黎巴嫩现在怎么办？对，你现在就我们刚刚还用这个白磷弹，现在又复制到叙利亚，因为叙利亚它内战嘛，叙利亚政府军所能够控制的只有63%的国土，它现在内战都搞不定了。还怎么会有能力去对付以色列呢？那也被以色列狂轰滥炸。对，那你黎巴嫩台狂轰滥炸，这个叙利亚狂轰滥炸，他们两个都没有招架之力。那这样的话，是不是以色列这个变成中东小霸王？而且最重要是他是无差异。对，他不是光只是对这个军事设施，他这个大楼里面说啊，里面大楼里面呢有个黎巴嫩真主党，就把它整个炸都炸死了。那你们多少平民百姓？他是违反了战争罪了，违反了这个有点种族灭绝了，有点种族灭绝罪可能都有发生。那现在的话，这个中国大陆驻联合国代表，因为他们这几个国家哪有这个分量在那边联合国讲话？中国大陆最起码他是5个常任理事国的之一嘛，他讲话的话会有很大的影响力，很大的这种我们讲到的。这个媒体的文宣，那是这样帮这些小国家讲话，对，是这个，所以他才是站了哈，被说哈，公道伯的一个角色，而且呢，站在道德的一个最高制高点，他不像呢美国偏袒以色列嘛，所以布林肯啊，这个时候又说什么呢？哎呀，以军啊，你千万不要在黎巴嫩长期作战，赶快停火，你这边讲半天，你也没有拿出任何办法嘛，所以呢，这只会乱喊而已。然后呢，黎巴嫩最近有国际会议哦，然后呢，其实这个马克宏他也有来召开会议，在巴黎举办的，然后他就说，我们最近几天都在谈论文明之战，或者必须捍卫你的文明，但是我不确定现在是否在呢播种野蛮来捍卫文明，就是呢呛爆了纳坦雅胡。然后呢，你可以看到呢，伊朗也说哈，你的以色列哈，不要依赖萨德不可怕。不可靠，我们也不怕你。然后呢，因为呢，以色列即将要来报复伊朗喽。然后呢，说哈，可能打石油这些的话，他们呢，伊朗就会反击回去。而且伊朗还说呢，我们反击啊，会用1000多枚的弹道飞弹，会攻击或中断好以色列相关的能源供给。这些我们不敢是这个马克宏这个法国总统，因为他对以色列这种屠杀。他国内的压力非常大，他很多穆斯林，对，他的穆斯林800万，那占那个法国人口比重很多，法国人口也只不过将近6000万人，他有800万穆斯林，他这个选票有没有穆斯林？穆斯林选票那么多，具有非常关键的。当然有时候讲话，他当然要站在宏观的角度，不是站在以色列。你看刚开始的时候啊，这个2023年10月7号赎罪日的时候，这个哈马斯组织发动奇袭的时候，你看马克宏还帮以色列，后来觉得不对劲。因为以色列杀戮太重，对，杀戮太重的话，你这个都讲，你不是光国际的对那个压力会过来，国内的压力也会过来啊。他还想不想当总统？当然想当法国总统嘛。那在这一方面，当然就要保守了。另外，我们可以知道，伊朗的国土面积大，人口多，8800多万人。以色列想要达成突击，以色列会绝对会做。至于突击能够产生哪些效果，因为太多目标了。以色列的所能够对伊朗这方面的打击所破坏产生的战果是有限的。换句话说，伊朗会具有报复能力。那报复能力的话，今天如果又实施饱和攻击，1000枚饱和攻击了吧？然后另外一个实施高超音速导弹，你怎么去拦截？对。然后第三个，它有具有变轨功能的弹道飞弹，对，你怎么去拦截？所以一般来讲，以色列要去忌惮，它当对。以色列对伊朗做突击报复完毕之后，达成这一个第一个阶段的时候，伊朗他当然有报复能力啊。对啊，他还有在地下化的，还有这个分散部署的，你不可能全歼他。那这样的话，伊朗报复，我认为以色列要防范伊朗，而且伊朗绝对会再报复。因为他不可能被你以色列炸完之后我就束手，那他怎么交代啊？对啊，一定要交代的，我又死那么多人，又不对，搞不好伊朗会撂下以色列的。
战斗机抓到飞行员呢？嗯，有没有这种可能？有可能、啊，有可能哦、嗯。如果他飞入境内的话，没有飞入境内，用远距遥控，因为我想说，有时候会我们叫做临场轰炸。另外，有时候是远距遥控武器接手，直接远距轰炸，嗯，有可能，因为现在他这个空射的巡弋飞弹，对，去炸目标，有可能。那这是他在外面了嘛，你没办法。那如果飞进去，你要炸内陆，你要飞进去啊。那飞进去的话，你会被干掉。OK， 抓了飞行员，那对以色列的话，他的里面，他的里面的那个舆论反战就会出来喽。所以我们可以看整个的这种变化，还这种状况的这种推演，还是有戏看的。对，其实大家都记得哈，十月一号的时候，伊朗不是呢哈反击报复了嘛哈，然后呢，光是一个空军基地呢，就有看到呢以色列呢这空军基地被炸了32个坑，然后呢，以色列跟美国不断说什么我们没有受到什么影响呢 ，F-35没有受到影响，但坑那么密密麻麻哈，谁知道呢？现在也没有人哈能够说什么，哎呀，真的没有被打中。但不管怎么样呢。当初是200枚的飞弹，现在如果说我是1000枚的飞弹，我全部都准备好，这是5倍哦，5倍。然后呢，之前我们就发现说，饱和式攻击以色列也撑不住，铁穹也会弹尽援绝啊。所以呢，你看纳坦雅胡他的住家之前也被真主党攻击嘛，所以将军怎么看？1000枚的导弹如果饱和式攻击，以色列铁穹还拦得住吗？嗯，饱和攻击的话，就会把说那个没办法招架嘛。你那么同时这么时间大浪都弄过来，同个时间我怎么样去接战呢、啊？那么，而且它这个导弹呢，又不像无人机，无人机笨笨的、慢慢的、滴滴的，很容易拦截啊。你导弹的速度都是那么快，都高，还变超音速、高超音速又变轨，怎么拦？拦就有困难，可能是一枚拦不到一个，你可能2到3枚拦一个。OK， 那你要他如果打100枚，你就要2到300枚打100枚。你现在是1000枚，你要2000到3000枚才能够打，才能够做拦截。你有没有那么多爱国者？那么多啊！你有没有那么大卫投石所？还有一个这个铁穹系统可不可以拦得到，都是问题耶。还有它的箭山防空飞弹可不可以打得到？你这个到底饱和，而且它针对的，我判断伊朗它针对以色列绝对是重要的军事港口，它其实都打飞弹阵地，对，还有飞弹阵地，还有机场，或者是雷达站。雷达站如果是我不打雷达站，因为雷达站对我伊朗，我派出击兵去打，我拿导弹去打你，雷达站我打那个防空系统的雷达站，我可能这样子、打那个防空系统的雷达站，打几个重要目标，那这样一重要目标一看就知道了，那这样的话以色列他的几个目标，我判断了、这个当然他们都不会讲，对，包含俄罗斯是，包含中国大陆或其他国家，会提供伊朗即时情报 ，OK， 我叫人造卫星。因为伊朗不会派侦察卫派侦察机啊，侦察机啊飞到以色列去侦察，但是有其他很多的国家会提供伊朗人造卫星的即时资料，有同步卫星吧，会有低轨卫星看到吧，看到之后给直接给伊朗，伊朗分到，因为这个不会去讲，因为这是这个情报分享的机密，他不可能讲，但是我判断伊朗拿到手了。对啦，因为呢，伊朗跟俄罗斯哈，真的哈，俄罗斯是非常敢给哈这些相关的一些战略性的杀器了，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哈，这个战争当中哈，是背后呢大国的博弈，因为呢以色列有美国老大哥来靠嘛，所以呢中东大家哈敢怒不敢言，现在呢伊朗呢哈他也不是吃素的，之前呢200枚飞弹就打得你哈32个坑道，所以现在呢1000枚的飞弹。瞄准了以色列，你真的敢报复吗？也值得大家来讨论。你有防晒吗？我每天都有擦防晒乳 ，KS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真心推荐给大家。记得我的推荐码 CTI627。姐妹们总烦恼脸上细纹、干燥与暗沉，现在起跟我一起放心交给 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它添加5种 EGF， 专门防止肌肤老化，强化皮肤修复，增加肌肤弹性水嫩，轻松抚平皱纹，换回青春自信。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护肤露、全效精华、精华霜，即刻启动冻龄密码。